狂风豪雨席卷，民众尖叫声此起彼落，因为帐篷垮了。好可怕！刚刚感觉好像世纪大灾难这样子，惊声尖叫加哀嚎啦，好可怕！这里是难民营啊！占地120坪的帐篷一整排往前倾倒，民众吓坏。然后地上的水全部都是泡到，现在已经泡到小腿上了。然后我比较怕的是整个帐篷上面已经开始积水，万一真的不行，要赶快跑出去，因为这个也可以看到上面的积水越来越大。8号下午3点多，南投草屯农会在中心高中操场举办葡萄节活动，农民来这里卖农特产。突然一阵狂风暴雨，操场因排水不及淹水，帐篷也垮了。办活动有多惨呢？你看倒一片。还没开卖，帐篷就垮，桌椅东倒西歪，水果篮、冰桶全被压毁，水果也泡汤，崩卖了。20个摊位，平均每摊损失4到5千元。这个规模，那可能不亚于新型台风了。这个商品都来不及搬，想要搬都来不及搬。东西还没卖出去，一阵狂风豪雨，农民损失惨重，说这根本是电影灾难片的情节。只是棚子都垮了，大家还要冒着危险在里头躲雨，也实在惊险。35块盘内晚南投报道。